早些年我看男人的眼光的确不怎么样。我现在有男朋友，一个100分的男朋友。好久不见，跟我分手了这么久，你想过我吗？没有。所以现在知道为什么管前男友叫 EX 了吧？因为恶心。所以啊，当前男友再一次来到你家门口，这就说明，哎，说明什么？恶心到家啦！我们要把它当作是一场非常爽的报复行为。抱抱，抱抱，接他的单子，合作愉快，拿他的钱。我要拿着从你这里赚来的钱去结婚了。而且新郎不是你哦。想到前任不应该充满怀念吗？时不时回忆一新鲜美好画面多好。滚！就算分手，那也不是敌人吧？啊！要疯了！到底是哪儿出了问题？这大哥是我！你打我！你再打我一下试试！夏天。夏天，我重新喜欢上你了。